诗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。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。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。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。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反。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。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。六度万行体中原，梦里明明有六趣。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水意。即灭性中莫问命，彼来沉静未成魔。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法作。即灭性中水影浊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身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。三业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。等一下太快了，后面一句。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碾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虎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贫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肠无价真。无价真用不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义。中原八解六通心地义，上士易学借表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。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涂自皮。朝天体闻涂自皮。甘露消融遁入不失意。是功德，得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心，而表无生慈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体皆通。恒沙诸佛体皆通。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及天游江海。这山道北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没有换。行事弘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体安然，纵欲风刀常谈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不喜。不然若睡长寿，由尽作也身家。
潇洒，绝极了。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实，向天护。虚空是力尽，且团队，说得来生不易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琢磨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今劫耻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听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。龙象处踏，润无边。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。纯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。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。一切水月一切色，诸佛法深入我性。我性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具足一切地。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。刹那灭却三奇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。语无灵觉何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邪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见法床，立中子，明明佛赐潮汐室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，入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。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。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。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垢尽除光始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0事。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悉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
恨不灭除令瓦解。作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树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百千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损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欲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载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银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，谁敢持劳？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本古岁生未足酬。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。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解齿如意珠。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无一物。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偶。一切圣贤如电伏，假使铁轮顶上悬。定慧圆明终不失，日可忍，月可热。众魔不能坏真说，相架真容慢净土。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悟不拘于小节，莫将管见放苍苍。未了无经为君绝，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忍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
收圆显化在谷中，南北两极田中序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好像有听到另外一位前贤的声音。那我们继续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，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继贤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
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慈主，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祈求战战争止止息，息，世界和平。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祈求风调雨顺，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革采纳。世所至至导，圣圣慈昭慈昭革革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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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点传师，各位前